有个朋友问我能不能治支气管炎，我仔细询问之后，告诉他你这不是支气管炎，是感冒后遗症。他半个多月之前感冒了，扁桃体炎又犯了，当时咳嗽的厉害，气都喘不上来，就去医院急诊了。之后感冒好了，但会咳绿痰，他就吃了几天的抗生素，吃完抗生素不咳绿痰了，只是偶尔嗓子会痒，一直干咳。他之前咳绿痰那是有炎症化脓了，现在的咳嗽不是炎症了。这种干咳的原因是小青龙汤条文中所说的心下有水系。心下说的是横膈膜，横膈膜正在心下，横膈膜处有一汪水，流动时就会刺激膈膜，引起膈膜收缩，表现出来就是咳嗽。因为水不在肺里，所以咳不出来，只能干咳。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和之，要化掉这汪水，需要用温药。我给他开了灵甘五味姜辛汤加味、茯苓、炙甘草、五味子、干姜、细辛、桔梗、丹皮、连翘、薏仁。桔梗、丹皮、连翘、薏仁等是怕之前的炎症还没有完全好才加上的。昨天晚上病人反馈吃了2副药不咳嗽了。有朋友可能有疑问，为什么不用小青龙汤？感冒好了没有表症就不用小青龙汤。大家掌握一个原则就行，心病用小青龙汤，久病用灵甘五味姜辛汤。